火车过山洞，山洞长又长，然后呢，小时候念的书啊，赶快！你小时候不是班长，班长都记不起来，高先力应该记得起来。哇！哎，我游泳裤赶快，看到有水的地方就是要准备游泳裤了。我的晨泳计划，不行，这都岩石那种，底下应该有很多鱼，珊瑚礁鱼。会车，到了春天他们要吃那个逆杏的。上次我们那天跟王维弟一起吃的那个尼基利啊，我们叫他点逆杏，那好像太小了，那个鱼吃不出什么来，就是 herring 啊，就是飞鱼啊。春天就是要吃那个飞鱼啊，一个鱼，一个菲律宾那个非常的飞啊，英文叫 herring 啊，他们日本人叫逆杏。我那天看新闻，他们也在那边介绍，就是跑到小樽这边来，小樽另外有个市场，开到9点，不是那个什么三角市场挤了一堆观光客。回程有时间我们去找找看，因为它好像开到6点，虽然也是早上9点就开始开，去找他就介绍吃蜜杏，而且也是吃沙西米。